地球上的灵长类，大家晚安，大家好，这里是阿修罗赖吧。你正在收听的是1001深夜。你曾经有想过要登出这个世界吗？又或者是你现在正准备要登出这个世界呢？如果是的话，那希望我们这个计划1001深夜能够在这里陪伴你一小段时光。今天想要介绍的一首歌，这首歌的歌名叫做《Hiwamata no Boru》。那翻成中文的话，也许可以叫做“太阳依旧升起”吧。从这首歌的歌名就可以感受到，这首歌的意象主要是围绕在比如说像是日与夜的更替上面的。比方说，歌词之中有提到Kagenu yoru wa nai sa， 就是说没有不会亮的夜晚。我认为这首歌非常非常有趣的地方是，如果你单看它的句子的话，其实它完全是可以唱成一首励志歌曲的。而励志歌曲也是我最不喜欢的一种曲风。我在听励志歌曲的时候，如果我有听到的话，我经常会有一种感觉，就是你懂什么的心情会在听的时候冒出来。这样讲可能有点呛但我是真的这样想的。比如说好了，虽然我没有指了特定的一首歌，但是感觉那种歌词就会出现什么哪有什么过不了的关之类的歌词，对不对？我每次听到类似这样子词的时候，我就会想说，关你什么事？你又知道我的什么了？你又知道我在过什么关了？我经常会陷入这种一个人听歌，然后又一个人跟这种歌词去生气的状态。但是，这首歌的歌手高桥优，或者我们用日文来念的话，就是 Takahashi Yo， 他在处理这首歌的语调非常非常特别哦，是用一种非常激昂的语气，但同时又把自己缩到最小、最低的方式在唱歌。这是一种很冲突的感觉。因为通常一首激昂的歌曲，歌手都比较喜欢从我这个自我的中心点开始出发。举一个经典的案例哦，像是有一个歌手叫做杨培安，他有一首歌叫《我相信》，歌词之中有一句是我相信我就是我，我相信明天。但是在高桥优的 Hiwamata no Boru， 他在唱这首歌的时候，我认为他不太有这种从自我出发的感情。那再强调一次，我认为这是一件非常特别的事情。我认为这首歌给我的感觉比较像是在一个暴风雨的夜晚，雨下得很大。那我们现在来想象一下，海面上有一艘船，然后船浮浮沉沉的，整个画面上的声音都被风跟雨的声音给打过去了。可是就在这个时候出现了一点杂音，那是一面旗子，在船头的那个杆子上面有一个旗子，面对着暴风雨，旗子就这样子啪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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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打着。这个旗子的声音非常非常激烈，但与此同时它又不带有那么强的情绪。也就是说，旗子的声音我们不会去说，这个旗子可能想要告诉我们什么，暴风雨终究要过去的。它不是这个样子，它没有要去鼓励你，它就只是一面旗子，然后激烈的发出它的拍打的声音。但是也就是这样子的一面旗子，让整个画面的声音不再只有暴风暴雨而已。虽然说这面旗子也不可能说要陪伴你走多远，或者是带给你心灵什么样的抚慰，但是有它的声音在，也许会让人感觉到没有那么孤单，在这个暴风雨的夜晚。我认为这首歌给我的感觉是这个样子。Hiwamata no Boru。那这首歌是电影《听说桐岛退社了》的片尾曲。因为有些人可能并没有看过这部电影，所以以下我会简单的在不影响到观看体验的程度之下，
说明一下这部电影在做什么。这是发生在一所高中的故事，有一个排球社的明星球员桐岛，他突然决定要退出社团了。那我知道有些人可能会困惑说，退出社团就退出社团，这有什么了不起的？就我自己的理解，日本其实有很多学校，它其实发展社团文化，其实发展的比我们这边还要更突出一点。所以你可以想象，很多人在玩社团的时候，他玩的是非常非常认真的，也可以想象成他们的社团可能就是他们人际关系的一种延伸。所以对他们来说，其实一个人会想要退出社团是一件非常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特别是他要是一个明星球员的话。如果我们把学校比喻成一个生态系，那这个生态系会有食物链的顶端，也就是比较受欢迎、比较活泼的同学，也会有比较安静，在班级边缘的那些同学。而这部电影的故事就是围绕在桐岛退出社团以后，在这些学生身上发生的小小骚动。对我来说，希望马塔诺波鲁这首歌在描述的情境，也很符合这部电影想要呈现出来的一种人在青春期的时候，在学校必须要跟着集体生活，但与此同时又可以开始敏锐地察觉到自己跟其他人之间存在着差异的时期。而这种差异，我认为很容易让人产生一种茫然不知所措的感觉。我经常会有一种感觉，直到现在也是，感觉自己跟周围的人格格不入。那可能是在学校的班级上，在社团或者是在工作场合，我经常会在某个瞬间，突然之间，觉得自己在乎的事情好像没有人在乎。而人们感兴趣的事情，我其实并没有那么大的兴趣。这种感觉好几次，或者说很多次，从很小的时候开始，到现在一直都是这个样子。就像是我前面有讲到过的，我其实很不喜欢励志歌里面那种我懂你，我知道你的那种感觉。所以现在正在听这个节目的人，我其实并不知道你是谁，我也不知道你经历了什么，我必须要说实话。所以我也不会很妄自菲薄的认为说我可以代替你去承受任何的东西，这个办不到。但我还是很开心能够在这边陪伴你一首歌的时间，我是认真这样想的。以上是这首歌高桥优的《希望马塔诺波鲁》的介绍。这里是1001深夜，会聊到这一首歌，是因为我们这个企划推出到现在已经有半年的时间了。那为了纪念，我们举办了一个主题活动，名字叫做单曲循环。虽然名字是这样讲啦，但是其实在这个活动里面，你可以分享一首歌、一张专辑，或者是一场演出都可以。详细的活动办法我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那如果你有兴趣参加这个活动，你可以参加，不需要经过我的同意。虽然我并不知道我们是基于什么样子的缘分，所以让你可以遇到这个影片，但非常非常感谢你愿意听到现在。